都说夏季用饵味型要偏香，然而大家看，这可是偏腥的饵料，鲫鱼不少呀，个体也很可观，看上去呢还都津津有味，偶尔还有翘嘴出现。再看与其相隔50公分左右的香味饵，你敢相信眼前看到的场景吗？大部分时候都是空无一鱼，时不时下来一群小螃皮，随即有鲫鱼掠过。这个香可是正宗的谷物香，还是大厂的。而且测试当天并非降温天或者雨天，而是极度高温闷热，一动就浑身汗透的天气。这种天气不都说用腥是大忌吗？怎么腥会比香好那么多呢？我本意呢是腥味和香味在一个镜头下观察，但考虑到二者离太近呢会互相干扰，难免你中有我，我中有你，不利于判断，所以才分两镜，离50公分左右观察。再看发窝后期，腥味饵早早被吃完，窝子都被翻个底儿朝天后，香味饵这边才开始有大群鲫鱼出现。毫无疑问，大部分都是从腥味饵那边转移过来的，而且单看这个场景，香味饵他们也吃得津津有味，可事实却是他们有腥不吃香，腥吃完了再吃的香。夏季用饵要偏香，要偏本味香，显然在这个场景下是不成立的。你可能以为这只是个例，你要失望了。3年前我就做过类似的观察，腥占绝对优势，不过那次呢是初夏，没那么高温。这次呢我全是高温天气观察的，而且是多个牌子的饵料，不同的水域轮流交叉观察，比3年前的那次更加全面。下面就是观察结果，仅供参考。1，在发黑、轻度发绿、浑水、流水，尤其是强流水这些野钓水域中，虽然天气高温，腥味饵仍具有比较明显的优势，尤其是针对鲫鱼。这种优势主要体现在诱鱼快、聚鱼易成群这两方面。香味饵在诱上面呢，就显得慢半拍，且聚鱼也显得零散，往往久聚不成群。视频开头就是发黑的水域，水面小，旁边还有个养殖场，居然腥味饵优势那么明显。遗憾的是没有观察到那种清瘦水体的情况，夏季可能只有3体水库才有这样的水质了。凭经验，这种水质也应该是腥更占优势。2，我只观察到一种水体香更占优势，那就是水体发绿比较明显，或者说重度发绿。这样的水体香味饵的优势集中体现在发窝中后期，显得聚鱼更集中，且鱼的觅食状态普遍更沉寂、更放松一些，没有腥味饵那边的鱼显得那么浮躁。至于消耗速度，这种水体呢，腥和香倒是差距不大，香呢普遍略快一些，显得鱼稍微爱吃那么一点点。3，香味饵还有一个模糊的优势，但是是值得商榷的，那就是不论什么水体，单计算饵料被吃完后的留鱼时间的话，香味饵显得要比腥味饵留鱼更久一些，但不确定这种留鱼更久是因为味型还是因为别的因素。我的感觉是，香味饵我用的都是谷物类的，这种类型的饵料在后期比腥味饵更容易膨化散落，加上窝子里鱼群的搅动，更容易以细碎颗粒状散落在窝子里。哪怕开饵时跟腥味饵状态差不多，后期也比腥味饵散落的更开更细。腥味饵多是絮状的，香味饵则多是粒状的，这大概才是它显得留鱼更久的原因。4，钓鱼佬普遍认为腥味饵更招小杂鱼，香味饵更避小杂鱼，实际做钓中好像也是这个感觉。然而我前后观察了少说也有几十次了，或许在天没那么热的季节确实是这样，但在眼下的高温季节，我是真看不出二者在避小杂鱼方面有什么不同。只要水域里有小杂鱼，尤其是白条这种鱼，它们根本不挑，可以说有啥吃啥，吃啥都疯狂，眼里就没有所谓的味型区别，只有状态区别。只要是粉饵，它们就都更喜欢。但是不论是什么味型的饵料，后期窝子里都是小杂鱼越来越少的。5，大家最为关心的是钓大鱼，
在这方面呢，由于我的观察呀都是资源很差的野钓水域，大鱼只能看到鲤鱼，所以就只能以鲤鱼为例。在发绿的水体当中，香味饵针对鲤鱼有明显的优势，看到鲤鱼的次数要比腥味饵一边多太多了。但在其他类型的水体中，二者看不到差距，至少肉眼看不到差距。由于鲤鱼好多时候都是在窝子里饵料被吃完的时候才出现，这种情况下理论上还是香味饵更占优势，因为它窝子持续能力更强一些嘛。最后总结，整体看，腥味饵在高温季节在野钓当中仍具备很强的通用性，至少在钓鲫鱼方面是这样，可以说是必不可少的添加。香味饵在发绿水体中更占优势，此种水体中钓鲤鱼也优势更加突出。声明：所有观察没有做钓行为参与其中，只能作为饵料选择方面的参考。饵料选对，离钓好鱼其实还有一定距离，状态、频率、线组、调钓、避小鱼都得做好才行。另外，观察中发现添加剂起的作用可能越来越大了，现在的野钓已经不是以前的野钓了。